小殿下，天亮了，起床了！小殿下，天亮了，起床了！才几更天，大明的公鸡都还没起呢，不起。白冰块，又整我！这世间灵力分为3等，1等乃祖神创世所用的混沌之力，2等乃真神所赐的天地法则之力，其中包含神力、仙力、妖力；3等则是下界灵气。魔族要来了！昨天打到半夜，只睡了2个时辰就被你拎起来修行。我的身子就算是铁打的，也熬不住吗？困啊，那我就帮你醒醒神。哎，等等！我现在十分清醒，可以上课。刚才说到灵力分3等，等等，你刚才教我说灵力分3等，怎么没有提到魔力啊？因为魔力并非天地而生的一种灵力。当年玄一和你一样，身负混沌之力，是混沌主神的下一任继任者。既然天地间并无魔力，那么玄一怎么变成魔尊的？魔族又是从何而来？7万年前，玄一不满祖神的治世之法，还未继承主神令宇，便争夺主神之位。可是，在濒临溃败之时，他突然违背天道，强行吸取战死神兵身上的煞气。那一股股煞气，与他体内的混沌之力相融，最终变成了可吞噬万物的魔力。而下界中心怀邪念之人也照此法修炼，皆变成了他的属下。至此，魔族降世。原来魔族是这么来的。祖神打败玄一之后，也破碎虚空而去，最后的气息运化了你，成为了新的4大真神之首。你身具混沌之力，更应该时刻警醒自己，切勿重蹈玄一当年的覆辙。等你继承了主神令宇之时，更肩负着天下苍生、开辟人间界的责任。